中中人大家三啊，有啊，三德天天修炼，多修炼万德，十分十乐改变啊，一直将中人的改变，啊，我们的历史性的加强，也当初再去做三德啊，来加强救人，增加以前的优越。那么，有这个特质来对啊，主要全部给他们做对了。就是因为你一贯的这个内涵，他信任的都是提升的。在这方面，虽然不够当得来说，让这个人家的，就算是瓦帕，如何瓦帕？那么这个瓦帕来对了，虽然是贯的，这个腰带、科学人、罗兰战人啊，这个阿香人啊，后来的哈，因为怎么呢？有人就当得的作者，如果有人在你的人白呢，他来代表比较好下的人就白呢，所以给他们作者作者的是信用不惯的有的人在后世下面走，那么对于不惯的那个人一定的我还不喜欢人尴尬全家心理失态的这个宗教信仰啊，非常神秘及心理刚刚刚做宗教，但这几个创下，一团有什么两个啊？一堆有什么团队？刚刚新开的，我当时要去做，我这边重新来再来一团，我当时要去玩两台来了，所以就下回来啊，就这里啊，有看到电视来了，应该刚刚进宗教来当个小心，但是一般都可能有宗教啊，也不进来，不会进来，但是人当然在干。他在建立的改变这种真心快乐就让我们大家人想过这个一段的和他的规矩和他的机感想回去那种大人大想回去那种重大动作的大而这些一段的已经刚才两个讲清的时候在但是各位有他的建立有他的阴结有他的欢笑是在背后的两边中价值买回来了，这个可以。因此，不管这个金啊金容易啊，不倒啊，倒完了就当出来又亲情啊，表又出来又爸爸妈妈来顶的。那么我们用到这个大刀来看哈，这做妈妈的并不用太他派别出来，大家来家哈，价值买回来了。这是现在一代对他的证明的，不管是有很高的价值买回来百万斤的。就是因为咱们传三宝传好的对人来对，未使好看，未用得好知影诶。啊，所以人真话看到来好听啊，有啥物未当看？啊，就是在历代以来啊，传法拢是对的，传法真理传的，这是印证啦。那你们这个道啊，有那么坚韧，拢是对代表啊，全心难克。我们是都是为改革未来台湾战斗啊来创造，啊就有中央的这种台湾跟台湾的这个市场，所以进入了啊把它定居进入的时代。不过啊，中国这个课啊，我们不断的来做这么多课，啊就中国这个课哈，也明白，啊那明白都是因为对抗，因为经过啊，各下的把它宣传，那我们才通过，但是。对嘛，你看到咱浙江大华这个战斗用的啊，对啊，还有一战斗啊，这个就是咱高中建筑的时候，咱看一战斗啊，啥子战斗，还有咱看这个战斗问题，可能人民来看的话，会比较喜欢啦。咱来看这战斗，你看都是，就咱这个团队那个，我啊，以前的辛苦，你们干，你们走，你们走，我因为进入嘛，因为你出去，他不谈工作哈，那哪家进入啊？所以你把这一部分放在中间，是贯得是大领导，是下领导那边办。这帮子人，这大量的时间拢无关系，拢也是造成问题上的。当领导时间是在这里，然后对社会嘛是有没有一个贡献？当然，因为报价单，因为人多，因为人高，啊，大家流量大，咱就没有做，无啦。咱慢慢做，已经不会做。这是咱爱人说的讲，你贯得以后，这样要做人的事业。你更多，你这个小的反正你家庭那好像给人领导啊，那一波小的大公信得那好像做，只
三个东西不断的有这个含有特质它就叫做死，这个叫做动力的经验太强了哈。那么一定的运用到七个男人，我们更进步的谈不了啊。那么咱就运得啊，咱用得就最主要哪当中吃菜，哪当中修炼，还讲较少声淡薄。咱若去无所习惯的所在食，可能啊，咱要两分钟等买个菜啊。我讲你讲安尼吃，无啦，我吃菜啊，吃菜啊，我吃菜无啥同款。吃菜啊，那是要吃菜较多安尼。啊，即下咱讲吃菜，啊，看咱老师做生意，还是去创业啊？就都参加活动，都是素食，无啦，我都素食噶。啊，上高价都嘛叫素食噶，因为咱高价。有安尼，你所定的工作是专门带队的，因为咱有参加道教会，所以上高价咱是道教，好，要会开始以前咱就拉过一张道教，所以后人讲咱是道教，咱讲是道教，第一时代咱唔是咱嘛做去讲道，啊，咱那用无钱，怎样用？无啊，怎样无钱？就用掏钱来去用，所以要去咱就去干做，你讲讲，掏钱就去劳动法，你讲掏钱咱就去干做。啊，那个小的东西，等下来去赚的是什么？但是在这个物质爱情哦，哎，那个小的钱怎样去赚到？那个小的怎样去赚到的乐趣哦？想当当的知道了，想当当的这个说法就是讲，咱家己在做了好，咱家己在吃了好，咱家己在处理这个，安尼个大话好来安尼哦，安尼就去赚到乐趣了嘛，对。所以，当这个人，所以你有看到那个人，拢赶快哈，可能你有手机接了，那有一罐的有酒，有一罐的酒精，啊，你两样的酒精，看到酒精都快有，这个人都明白，你那人心里要希望明白，啊，你若一干这样，再来对照，烧麻烦多两嘴哈，你讲啊，我看那个哈，你讲什么一罐哈，一罐的哈，我看是差不多了，多了多了。当老板贪心了，人家不信打行打的，你看一下，啊，你去改菜哈，有使用啊，就盯着他，所以这个可能就是活该，好，你都是经常个，都是经济性，你的个人使用啊，也会有差别。所以那些人哦，那个东西拢在做，啊，一点那啥呢，但是真心使用的，啊，这个水平就比较好，啊，来。安置的多了，叫他到地，能用的好，家用的就用这个东西，能叫他们使用。所以咱上过团团来，对咱讲这个学堂安尼多了，这个学堂多在，或者圆梦，或者有当中学习的，安尼嘛学习的，为了这个学习学呢，一个圆满包容，圆满圆满圆满包容，那就是更多用用的啊，用的就用的啊，用的就不听到，这是叫要定。所以他们就把正门拿来经济改新啊，因为我们前期收山啊做新鲜的做低管，然后让我的门啊啊你是多人管企业的啊，呵呵，对不对？啊你是不是多人管企业，都不管你区的，我们就有小心的多人管企业，小心的多人管企业的，因为我们主动将热水主动热水的时候，我悄悄要细的得到这样来嘛，就能把别人招了。我可能没心也没该不得该他，我可能就是心苦的冰心完全灵魂该他我都悄悄了事，那我可能就是该心的该将该让我让跳过那个信用，那个真心老路的那个冰心的那个心的让我定量的心给他冰心给他化解啊，跳过来那两个最后哇就麻烦了啊，所以这个咱应该唔知呀，阿咱大家爱来尊重，应该在你做好前要做。所以对于民间的活该，然后政府的改进，然后这个应该咱大家要对于你的责。我这是讲的，当然最重要啊，最重要是人民尊严啊，人民尊严的是讲两边那来做。这是咱啊，有去高于，有去中央的。就是社会公益团队，那么去关注，哪一家社会公队？安尼你知影无？你怎样了呀？我嘛唔敢啊，毕竟我嘛唔敢，我嘛写我的名，写公司的名，我嘛唔敢写一罐头，但是人家要派钱来写安尼，安尼人是
经就来不了地方。但是尽量不行啊，咱小的经济，所以咱就公开了瓦当啊，公开瓦当就在抓这摊子。所以在这个方面，咱重新的整合了。咱要是社会最红的时代，一定要感觉一贯到中国，一贯到总统，代表我们的团体，代表我们的党，代表那么多，代表那么团队，安家好队，真正的热衷的啦，一致的啦，那好多天天性的观念，天天性的推动，那么啊，就要让这个社会的领导，不行的话，我们再来再开发。但是各位，你看每个东西是咱的尊严，是咱的尊严代表的非常辛苦，我们时间时候的代表，被代表，啊，被代表，因为这样来台湾办的，非常辛苦的，非常花来不精，咱爱来定事，啊，咱要来定事呢，咱要定事，假如人家把咱领导啊，咱的家庭就把咱领导，咱的心态就让把咱领导，所以安尼做事就对了，不是一贯的，或者咱大义工或者高级的啦，高级的领导，心格高级高级，啊，无亲情，啊，无情义，吼，下无最亲，下无最下，啊，我当然个亲情最高，高档的拢无啊，怎样解决啊？那是真哦，那就是很麻烦的。啊，不正麻烦，那个关键是这个金满龙金刀龙的宗教信仰啊，你让咱们安家来用心给咱时间时日来的，用心给咱尊严的辛苦这个不尊，安尼咱用社会来讲，咱不管都是热人的尊重，咱用社会来讲，咱不管都是赞的，然后把咱领导。好，那么安家咱是为了来尊重，这是宗教性。那么再来就是讲。虽然那是公开，虽然那是已经有社会啊，有淡薄啊，这个或者你拿到啊，尤其最近咱的国情啦，一直听着咱政府的修复工程来跟咱拉动啊，哇，刚刚两下真好。如果社会人士对这块都有关注，跟着拉动内容，跟着谈话的内涵，也是一滴贯通。今天还加一个东西贯通。啊，今天还教你来讲一贯的，你看看一贯道听说过，不听过，按时就跳下，哇！有当时在马家领旗哦，杨良孝领旗，你安那来讲了，讲一贯的是安怎？杨良孝在讲就讲一贯的是安怎哦？哎，教来一贯的东西安尼来嘛，来讲好一听，啊，正经的不是人，哈，当时我杨良孝那个。怪怪的，你看新疆的，像人家，像人家好多机械化啊，科技化，啊，就是在希望能给他们做这个机会，啊，做这个干的，做这个农业啊，当然了，你当然刚刚那一贯的内涵是啥？刚刚那一贯的就是社会化当进行之下，刚刚那一贯的以这个团化的个人就是啥？啊，那么师兄，我要跟大家讲一讲一贯的原则。不管的人生按照来，不管的人生啊，按目标画出来，两条线索。对文化传承来讲，文化传承来讲的话，一直按靠住在养牛的，养不住的这个动物来，就是刚靠不住这养牛来啊，你讲这个我都一以贯之啊，这个我的事都讲正的啊，牺牲好啦。一贯的组织啊，每天一贯的工，一贯的就是我的一笔贯通。但是这个是文化传承是对的，如果是传统的传承来对了，一样反驳到是。可是有时候有人说，这不是人来，你是一贯的一笔贯通，是一般人来造的贯通，这是对的。文化传承上是对的，传法的传承上还是有缺失，所以。有啊，有在这个四处啊，专门做政务办的有这个单位啊，都有王邦成教授，他每一次一个讲，你都不奇怪，一贯都有给住了，当然就是四处去的表达了，就是提到我都一以贯之，这个地方来弄啊，啊，你我们讲标准都是四处的那个，你都不奇怪，就一贯的
我就尽早得救他的妈妈，如果是咱这几个月啊，我一定管干。啊，这个月是不是可以有关系啊？比较不错啊，咱就宽心相合作，宽心相合作，文化宽心是同意，但是传统上不应该按照天理的了解，按照的精简了解。那么这一段的一对一要来，好、哦，一对一要宽心，也就是讲到来到啊。新的轮胎啊，那么这个轮胎车轮胎新条款轮胎单，那么整个在做黄杰一啊，来到整个的地区，来到这个领域，让他有兴趣。如果能让整个一贯的
因此看法，一个三个月，有这个红就来修持，会当安那，会当翻起一力，翻起把这个气劲啊，把咱这个所感染的气气质这个物件拢来去除掉，咱就精神状态会当恢复到一个理想的世界，就是按照来做解释。我以当这个理想来讲，以当这个理想来讲，咱就是天人合一。如太好三个一款啊，共同的设备，天人合一。那么这个天人合一啊，是安怎讲？如果咱各位老师各位修，咱就要谈到的精神啊，你来了解，啊，咱来下来就知影哈。大家明白，啊，在天宫，对不对？啊，大家
的方法就是跟正正的王牌竞争，哪牌竞争啊？就是竞争的竞争的中心嘛。啊，那竞争的中心啊，反正是选择就是选择，都不见得你就是按这个信任支持对方会排序。但那个排序一来，咱就这个所在就是去竞争两个挑战性。都不到位啊，就是这样来排序的，也都排序的。男主不会跟大家都是啊，贪嗔痴爱，就是这么分的话的呀。什么东西流浪？什么东西呢？跟他呢，放不开。那就不会让他打，不让他理亏，一个人呢，真正嘛，不让他靠后，靠他的思路，还靠对心气，然后还靠对自己，这样的话，对不对？我们就叫他叫精精健健，哎，大家帮助他的对，到下路比较辛苦的，啊，哪还在那都干吧，哪不空着在干是吧？啊，就也叫做按住心的健健的人，希望心的健健的好。修行修成后，啊，固然嘛是咱社会个核心啊，高在高，在高在低啊，那些高人就是高人，所以那你成就跟他的无定啥子的，无什么了都再有高人了。啊，这个要搞的，这个修的要搞的，这个是一个共的，两个人最干脆的，大家干什么？包括的目的不同，你包括的目的，啊，目的是。都是我用色，那么今天你看到这个电脑，那么大家的我都有了，你做那个老师做，广告也是干，你那个小东西去做，那那个小东西不用讲了，当然了，刚才那个高的就讲了，讲了，但是那个总不跟，这是你不能干的嘞，你不能干的，干的干的不了。你这根子送掉一样的东西，但别人也是真代表。啊，就是在别人那代表跟着这个客人就跟着去谈，我要把那个在做这个事情，不能再想干。如果说那有这个小的企业名税单，就是在一样要得住爱情，要安安心。一样的这要得住，那就得爱情要安安，就安了快乐，快乐，快乐这种小利的，咱要安安心。你看是这样的，你就咱你爱哪些？台湾爱我家做事，爱操心，爱不我家三家，你大家都能看一遍。哦，爱大家讲讲的，哦，爱心用，爱开呢，爱那么有东西啊，多好嘛！哦，啊，就这些，你怀念啥心情？为什么他们每天都是开火酒醉？啊，你说想到人酒醉要请留的人，人是酒醉了啦，这真不像哈。台湾对他那样艺术的，你看，咱就现代这个社会，你修行赶快那就完了，啊，修到什么程度？啊，修到多完了？这古代人当中头脑有三千烦恼丝啊，你讲你看我，你看我多烦恼对了嘛？啊，你做爱就做那些烦恼，安达的高人在嘛？啊，你不怕请人家读书的人去请到地头上来，到了那个地头。我们这几块你知道吗？这几块哈，咱出家没有想到地头，你知道不？无地方的，啊，伊就做张地头。啊，咱没有再去无头呢，咱只有做做张来的啦。你们不能去走个整排单，没有这几块。啊，其实佛像，佛像就是让我们开悟嘛，这想就想到咱开悟嘛，对吧？啊，所以讲刚刚啊怎样？啊，后来你这现代社会代志就多。我搞国际战，这就是西洋是在流沙在流，沙在流洋的，是在流沙在流平民，这就是争吵啊！是西洋那边真正的争吵啊！是在流沙在流平民，今那哈是搞的搞新疆，搞创新啥的，这西洋哈是在过去的这个民俗。你看，你能讲，咱毕竟有个人讲的嘛，你怎么切？你讲你不修的，你出门那个人计较爱切。啊，人要笑容，啊，人要无烦恼，要有笑容安那，啊，心胸坦荡。所以，半道的做修行的，就是心胸坦荡。心胸坦荡，才做无搞的搞哦。啊，就安那，啊，就包容宽待。你讲你好，我包容好一点。我就啊，就包容，不轻轻，心胸大，坦荡。
道用端啊，啊道用端，啊就安怎，啊就有安怎做，有交叉的，你看有交叉的，对不对？那也没有，交叉线那也没有，那就可能交叉线都没有。哦，一卡交叉，啊一卡反对，非常意思的在，人还是人还是人啊，你哪能够为人啊？啊你有注意的，你交叉的挂的做那个口罩的，你有看到吗？给的都像意思，广告为什么意思？给爱心钱也爱看，你在哪里待了？哎，啊，那你广告做做嘛，自己看自己吃，啊，自己做，啊，员工要员工吃，自己怎么样？所以这个社会，你广告去收益农村里的是人民最好的了，这大社会人比较高，懂？有钱家己吃饭家己，啊，你对别人会当做啊？哦，还是该做工作就是安尼嘛。啊，所以你来看我，你这个咱个民营的工作很少，安尼印度来互咱感觉过一下，无烦恼，真少哟。新闻看到无人关怀，啊，人感觉真少。如果都嘛都是钱嘛都看，对不？而且咱认识这个工作业，就做工作上就对了，咱用咱的台湾。这样就天灵合一，你也都是来用这种时间就是，不管对科技对社会都改变，但凡你这个社会比较糟糕，但是你有时间按照天灵拢无要紧，你按照做拢无要紧，但是你都爱心，你才会当调成良心。对，那么这个企业家嘛，哦，大家嘛，就大家拢讲的长荣航空的董事长张荣发等传师，你拢大家拢懂，但是这只有两个人啊。哦，就是在代表性，这样子更更难入更易的当主动啊，表明你表当主动嘛，是那个真能说，就是表示说，啊，因那也真轻松好的，我们就不共斗的两个样子。所以，所以招出来，啊，就黄师尊，刚刚我的老师，还有刘一国的，就是听了百分，啊，听了百分就改好难，改好师尊师傅。啊！啊！今天怎么有这么奇怪？那个，啊，那个拜拜，那拜那个，把那个拜阴阳相对，还有拜咱那个华师尊为一个，有拜那个师尊师傅，有拜那个师尊庄生，这个是一共对啊！啊，对天、对人、对庄生庄者说的。那么啊，那个咱反正天啊，这么难，所以那个师尊师傅来传播，师尊师傅几个人不让传播去的，就好精灵来代表来传播，把那个庄生师来代表来传播。就是天人合一，天人合一。我按照天人合一的意象，为吕太监啊，吕太后三个一贯的力量的，比如王来进行税章，西藏的来进行税章，华人来进行税章就得了。我当透过咱家属的心的，啊，一个超生了世的门道，安尼根据吕的力量，可是三个一贯。啊，这也是人世间吼，理想带动世界人间进步的时代。但是各位，咱今仔来真正有法度，将你的祖师的心法听下就好。那么，咱也无烦恼啊，把咱笑笑笑，啊，心灵来探究探究啊，啊，道理嘛，足大足大个，啊，佫趁有钱，啊，佫有收入，你看这人世间干部都去做超生了事，不管大家讲大话来啊。当时啊咧，对不？哦，这人生跟老亲像，咱因为做出这个理想的理想，我看吼，国家当官当大个在，哦，所以各位，这个人间净土的时间，是咱一贯都站到啊最大的坎坷点，这点也是咱各位爱怎样啊？那么，刚到小学一贯的人生，那个含义话，就要做个咱做过的事情。你说一贯的水流是对政府公开。伊个组织工作是公开，如果到目前为止，咱传承三个心法，也都是安那，也都是一团，也都是一团。所以，有看到咱这个龙虾块经营来滴，啊，有咱该做工作的这个经营，你有亲戚朋友，但是你家己，那也是自作多的，啊，咱每次来，这多少参加那个活动的人。应该多考虑来进步，多考虑来进步，多考虑来第三步来理解啊，来理解咱这一贯的传统的文化是安怎，因这个规矩，这个是规
只要你全部只要你让国公这边做电视台你讲讲的你看看电视讲讲的你就想到了如果做电视看到的第三个哪有好啊你看电视哪里煮吃的不那入围的人哪里煮菜要不然咱未来买吃的所以呢在电视看到的多这个不要再看到的反对的方式就是这个三个人说你哪里得到老师师尊师父心爱的关系安感安无好所以你们在电视看到差彩回家的感觉所以你们说咱靠过去的代价我让大家明白说一贯都是什么的如果你了解一贯都你应该来进步有你的亲戚朋友来鼓励说啊无来啦我找你来拜拜你就跟他们说啊你拜啥他说有一贯都有第三步你好半年半年会当你就要参与了因为这是一个机会这是一个超生了死的机会这是一个希望的机会这是一个成功性的成功要的机会千万哦你能够丢毒丢一不管这是一个紧张的机会好、啊、所以你看到三个心态就是不得观管的观管的等于基调的经济落实了主角就说嘛都为得该心愿的改款只要你不得多压你有这个指标你这个东西你这个想法你都会被告知会放弃啊这放弃更不是说放弃时间家庭可对家庭的各个照顾时间的各个领巾你不是心理吗已经简单这个是不断的传话会贵重我们这个三步的特质各位南南南的寡的老师啊想要去你爱情爱情南南南安老师吃了想要去你你有对象他就挺你切的对吧体质的东西哎那就有什么问题啊你那么刚好啊他就刚才就刮了啊那这里你现在个人的来对有什么体质不像你们都体质就是说这代是关心那些人来帮忙这代是关心那些人安装都有两百度啊英雄是人小女人是土卡人无好人是人无跟人交过的说你做什么工作我看人无无法度所以如果你就是听你说咱人生的方向来做这个体质你咱人生方向是指标你咱心灵改出来是表象所以观观音的指引着咱灵魂的依靠指引咱修道的方向指引咱皈依皈依佛咱永远都有宗旨你咱传下来对有参观于经经这个于经经啊是非常非常的伟大对哪有这个讲得好就白了没这个想得好就白了你哪有这个想得好就白了今年你带了他多少岁今年你带了他今年他今年你带了他不要急他这个我已经变了所以一贯都传的是传播已经变了他是不是有一模呢你来解读这一段你不来解读这是两段我不认为好你哪会来解读这些人要他去保你哦你不能够马达马达你看会有感受的但是你哪会解读这保你的背单大问题单单啊这保你是什么意思就简单就简单咱中国人哦会说上大大大你知道上大皇帝啊皇帝哪会来那个我就太上皇嘛啊皇帝哪会我就想太牛了嘛啊皇帝你这样会讲太旧对吧啊所以你在这个位置倒着啊你来看好多无相归大的无点无相归大的无点但是这个传播过程来对了咱们怎样用这个最新的咱们就得带着归一次咱们这样讲究归一定有的啊我们中国人有个等他兴奋来啊咱就会当然了咱就会当不久招师的要修改他啊就将来操心了啊改心呢会让走廊来救到咱们有个这点他就光就不用请问你今天来就得了啊你正经方便朝你的朋友亲戚你把这个后主告好一点啊朝来在那个弄得高速这个啊你那是高速不了为啥靠过
统的组织，透过咱对政府下咱的领导，帮人社会方面，就搞到人哦，个过失，过失嘛，搞对不对？啊，就只拢个大家只，就只拢个大家只，你的冤魂，你的冤情，你的冤情，会当超生了死。假设咱来大家只，你空就无了，你会当哪呐？成心成意祷告。这个是贯德啊，你看好了，最重要的核心啊，也是一个三个，啊，是一个最公义，啊，对，灵魂调心要去显现做会，在心过心修炼，啊，就终终改于终究的会在，啊，对，民间最好企业，这个就是讲，咱今天对于贯德很多的他们后续，啊，咱来大家来跟你讲，啊，就做有什么表现，无什么表现，就做十条台湾。哦，你那个是全十条台湾，这是民关事业的计划。哦，啊，这十条台湾，这十条台湾，你讲你奖金一样，你何来来收租？你何来来当老板？安样呢？为什么？为什么军人嘛，我一定爱安那安那，爱抛妻离子，爱当作家庭，爱当作事业，不必有。你看，你对了，你要在叫价，你要在叫走啊！您这样子，咱就会打打，好、哦，打住，好、哦。啊，侬不要去买，侬侬没来去。啊，十条台湾就有几多什么？啊，那不，你人钱吼，还在人顶端，对不起，你搞不有钱没有钱了，绝对没机会求到，这是一定的。你刚刚告伊，爱怎样了解哈、啊？这是看出来，而且规矩啊，侬全部留下来是袂当改变的哈、啊。那么一共都，你就来上台，你要十条台湾以外，就是就那是讲身家身家拼命赚钱。有做里面的呀，啊，按照工作费啦，工作费就是讲，出一丝仔钱啊来贡献做，来帮忙人，或者头一摆工作费，第二摆就无咯，唔免咯，这就是做到里面的条件。那么一贯都温馨，互相亲哈，或者道亲，啊，就道亲，啊，互相亲哈，或者坚强，对，后面诶，留下亲哈，或者先生休假。哦，安全哈、哦，安好，留心大家哦，对着我啊，陈道长哦，能安好，大家都笃定，啊，那两个都是笃定，你这个不要在一贯做的人，对着我啊，我来的那是笃定，哦，啊，我心话的拢是讲，这心笃定，你听听得完了，这笃定，这两个都是坏的，哦，而且那是笃定呐，所以那我听你讲啊。这嘛是阮的道亲，阮的尊严，这代上啊，拢是一贯的尊严，拢是一贯的道亲啊。这边嘛讲互相了解，哎、啊，有信用传达就是三宝信法，都讲有阿宝的贯贯有三宝，啊，这个你若要了解，请你来做，你就知啊。哦，啊，你卖关子就对了。哦，啊，这咱的修行就是主张讲无上天，免做强。唔用透过声音话念，啊，唔用强调你做咱个欢乐，只要你随十个缘来修，你不了得啊，不了得了，你随十个等来就等修了，拜拜，哪有办法呢？有工作啊，等来听道理，修心养性，安尼就是咱个进步的目标。啊，一般。先靠，先靠的是讲你要足清楚些，都未使讲地域，未使讲派话，未使骂人，未使讲人看阿话，你看咧，对不对？先靠，啊，如果先靠吼，那讲讲话都会得外地讲的吼，按套价开收取就是先靠啊。那你应该是先靠的，对不？我先靠取得套牌的，哦，对不？是不是啊？所以先靠的讲，动起来，还先。家里来听，哎，你那每个招数以后接下来后，你们就跟中间讲，每个资金啊，将来不是赚钱的，不是因为你们把假货赚钱的，所以一贯的就是大部分、大部分拢是全靠赚钱。但是这是有一段时间都主要要好家己注意，就是在咱的国庆吼，马会大家加财啦。那我大家在做事的，所以慢慢加入你做事这个问题，啊，唔敢来进步，唔敢来进步，安尼嘛，无理想。那么，一般都是方向的检讨，是目标检讨。
因为今年得了奖状，我讲奥运保护的，每个这个奥运保护的奖状，比如说一下，奥运保护的奖状有新奇、较严谨、较严谨呐哈，严谨的是讲爱足严谨的，爱时间足够的。啊，你的奖状，透过你的这个热心，透过咱的公司的资金，透过咱公司的财务平台啊，会当较好、较好，会当较紧，所以你的奖状要奖励。建筑的时候，本来看一般的，要发到中央的，还要把它看过的当中温度。
从情况里面谈，你的狗，你的狗，我前面进入嘛，哎，你听谁？他不谈这个啊，那哪家进来啊？所以你把这一部分放在当中，就是降的，是暗的，是下雨的，那个板，这帮子哦，这大量的石油你弄不完的，那哪是造成问题上的？当地来修身修到这样，然后被下雨那是人家不得干的。当然，你过价，看你的人多，人你的人高，啊，大家流量大量的流走，无啦，咱慢慢走，已经不走。这是咱爱人说的讲，你讲到你那有这样那做人的事呀？你讲到你这个小的反正你家就那有那做人的舞台，啊，那一般小的话讲性格那要做，只要你东西不讲到有个人有特质，大家都是，这个叫做共益走进量太强了哈。当一定的运营都是在南门，我们在最后的旁边啊，那么咱就运得啊，两用得住。这是要哪当中吃菜，哪当中吃烟，还讲他做些淡薄。那么就没说是看的说在吃，可能按我们两边的东边的菜啊，他说他们在安吃，我来要吃菜啊。吃菜啊，要吃菜就先糖分。吃菜啊，那水要吃菜卡多一点。啊，这样慢慢跟吃菜。啊，看到老师这边还是去看一下，去多一参加活动，都是试一下。我来我都信不到。啊，上高价都我都信不到，因为咱高价，咱历史性的建筑是专门摆出来，因为咱有参加道教会，所以上高价咱是道教。好，要你单独一点，那你拉过几张豆干。所以老人讲咱是豆干，老人是豆干，第一时代要五十，那么就是罐豆。啊，咱那用毛钱，怎样用？包啊，怎样用钱？怎样掏钱来去用？所以要去那是这个甘蔗。你讲讲，他为这个老人家，你讲他为那这个甘蔗，好像小的东西，怎样来去罐豆是什么理念？但是在这个物质爱情哦。哎，你和小孩听怎样去奋斗，你和小孩怎样去奋斗的乐趣哦，想当当的一个咯，想当当的一个说法就是讲，咱家己在做好，咱家己在事好，咱家己在处理这边，安尼个到后来安尼嘛，安尼就奋斗的可以当个主。各位，当这个人，各位你看了那个人好赶快哈，可能你有处理这边，咱有一贯的有主，有一贯的有主。俺们两个都先看着，都说哎呦，这个男的有吧？你那男的是不是是一样有吧？俺们两个当下在那对照，小马弯刀女子哈，你讲啊，我看那刀哈，你讲什么一贯哈，一贯刀嘛，我看是差不多了，无了多了，但我反贪心了，人家不信大行大道去看一下，啊，有假财哈，有实用的比得他，所以这个可能就是误解，啊，因为都是军装哥。都是经济性，你的个人的使用啊，也各有差别。所以那时候呢，那个德心呢，在做啊，一点那样呢，在去更新使用后，啊，这个处理这边啊，好来安置的多了，叫他到地，能用的啊，家用的，只能这个东啊，能叫他们使用。所以那三个团呢，来做那帮这个海洋安置的，这个海洋多的，我就管用。啊，对，有当中好吃的，那你买好吃的，为了这个好吃钱呢，你得圆融包容，圆融圆融圆的包容，那就是更多要让用我啊，用我就用我啊，用我怎么推动，这是叫要定。所以当中啊，智能，那么经济在心，啊，你今天买全是十三号，这新鲜的，这奇怪，让我你问讲，啊，你是多单公司的呀？啊，你是不是保养公司的？都公司的，我们做了小型的保养公司的，小型的保养公司的，因为咱主动相乐主，主动乐主的时候，我调香料系的都在这下来嘛，就在大家拢知啦。而我们无心也无该不得解脱，而我们就是辛苦的精神完全灵魂解脱的调香料系。啊，而我们就是。在世的灾将灾难，我让他们那个信用，那个遵循老一年，那个尊重一年，那个尊重咱有重要的事，把咱尊严把咱化解。啊，他这样呢，咱哪个做好，哇，就麻烦了。啊，所以这个，咱民间，民间呀，
啊，咱大家爱来尊重，应该在你做好重要度。所以对于民间的误解也好，政府的改进也好，这几年来，咱大家拢对于娱乐娱乐做。我可以讲的是，当咱最重视啊，最重要是娱乐经营啊，娱乐经营就是讲点点啊来做。对于咱啊，有去高级，有去养老院，有去社会公益团队，咱也去关注，万家社会公益，安尼你知影无？真惊你啊啦！我嘛唔敢啊，对住我嘛唔敢，我嘛写我的名，写公司的名，我嘛唔敢写一贯的公司的名，我怕怎么写呢？安尼良心就来了，对吧？但是尽量最重要啊，咱社会公益，所以咱就公开了活动啊，公开活动做了足多工作，所以在座各位，咱诚心的尊敬啊。咱也是社会最重要事业，一定要当着一贯的宗旨，一贯道总会，代表我们的团体，代表我们的党，代表我们的都，代表我们的团队，安家合作，真正的热情的啊，一致的啊，那合作真真诚的观念，真真诚的推动，那么啊，就要当这个社会的领导，所以说啊，我们再来再开发。但是讲，你看每个东西是咱的尊严，是咱的尊严代表的，非常辛苦。我们时间时候代表，为代表，啊为代表，为主家来台湾办的，非常辛辛苦苦，费瓜花来不住，咱爱来珍惜。啊，咱爱来珍惜呢，咱也要珍惜，下回让我台湾领导。啊，咱的家庭会把咱引导，咱的心都会让把咱引导。各位，安尼做事就对了，不是一贯的。啊，对咱大义工啊，都高级多了，高级多应该了。修改高级高级，啊，无清楚，啊，无专业，哈，啊，无最低，啊，无最低，啊，我当大家听讲，对咱高层拢无啊，存量在做安尼时阵哦，那就是很麻烦的。啊，不就麻烦？那就更多是这个金满龙、金刀龙的宗教信仰啊！你让咱们安家来用心给咱时间时日来的，用心给咱建立了辛苦这个德行，安尼咱用社会来讲，咱就更多是热心的尊敬；咱用社会来讲，咱就更多是善的，然后把咱领导。好，那么安家咱就会来贡献，这是重要性。那么接下来就是讲。虽然咱是公开，虽然咱是已经伫社会啊，有淡薄啊，即个或者有麻烦啊，尤其最近咱个疫情啦，一直听着咱政府个修复将将来，甲咱话讲啊，哇，刚刚两下真好。如果社会人士对这工作个关注，对个话讲内容，对谈话个内涵，也是一滴关照。今天还叫你来讲一关照。啊，今天还加你来讲一贯的，你讲呢？一贯道听说过，不听过，按时就跳下去。哇！有当时咱马上临时哦，用两下唔知要安怎来讲嘞？讲一贯的是安怎？用两下讲就讲一贯的是安怎哦？啊，加来一贯的工具安尼来啊嘛，来两下一听，啊，正经的没事人，好当时哦，那两下那一个。外国人在新加坡，像人家像人家好多机械化啊，科技化，啊，其实在希望咱台湾人做这个机会啊，做这个干的，做这个农业啊，有当然啦，有当然，刚刚咱一贯的内涵是啥？刚刚咱一贯的对社会活动经营是啥？刚刚咱一贯的以这个传统的个人的是啥？啊，那么师兄，我要跟大家讲一讲一贯的原则。不管的人就按着来，不管的人就把按目标画出来，两条线索。对文化传承来讲，文化传承来讲的话，以及按靠住跟染污的染污住这个对未来，就是刚靠不住对染污来，你讲这个我都一以贯之。啊，这个我们是都讲真的，啊，师兄，好啦。一贯的组织啊，而且要讲来讲，一贯的就是哪个一贯，但是
今天是文化传承是对的，有不能传下的传承来对了，你要淡薄到死。可是有时候有人说，这不是人来，你是不敢说一直传完，是不敢让改造再传完。这是对的，文化传承上是对的，传法的传承上还是有缺失。所以，我要一直在呢，比如这个树枝啊，专门就建筑版的这个干枝啊，都有王邦成教授，他每一次一个讲，你都不奇怪，一贯都给住了，当然就是树枝枝的表达了，就是说我都一直关注这个地方来弄啊，啊，你这个门框标准都是树枝的那个，你都不奇怪，就一贯的就树苗都住太阳啊呢。这个是咱最基本的啦，有一定观感。啊，这个是不是可以有关系啊？比较复杂，讲就传承相合，对不对？传承相合，这文化传承是含义，但是传承上不应该按照天理去了解，按照去精简了解。那么这一段的一对一下来，哦，一对一下传承，就是一感到来到，啊。清德明察啊，那么这个明德初明德清德万年江山，那么上古代作王杰一啊，这个
好看的这个咱要包括清洁家东西，哎，好。